是三哥，欢迎来到我的三哥钓鱼频道。然后今天找一个小钓手，小准哥爸爸。这个之前我们以前有拍过一集影片，然后在上面可以去点阅看看那一集影片。那今天我们又跟小准天才小钓手我们又来钓一次。来，那我们进去钓哦，好不好？好 ，OK， 进去了 ，Go。游泳。老板的眼泪，虾场老板的眼泪，钓虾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虾场老板的眼泪，所以钓到老板会流眼泪。是不晓得到底是不是有没有流眼泪了。反正我们就是先用这个老板的眼泪。龙床有新武器，然后香香的，它的味道香香的。好，准备你先钓。它是抹茶。好，给你了，好，拿去。来，我们来小钓手来，先给你，再来一个。今天是帮同学们先把它煮好，光片先煮好。那我们这次用的是长短钩，一般人很多都用天平。用天平的话，现在目前比较流行用的，那我还是习惯用长短钩。因为我同学忘了带他自己的杆子，所以今天同学就用公杆。冻鱼了冻虾了。老板的眼泪有。老板眼泪。马上就有然后我们先。老板的眼泪，老板要哭了。先去的马上就有，很夸张哎。老板要哭了。一样，我们要量水深，这水深棒OK。你看这个太深了，有没有？我们要往上拉。不要太深。看你的。大概米粒大小。OK。你可以拍它，你要去多拍它。这好大，这好大。哦，小准今天破纪录哦。你今天破纪录了好。整理一下这边都可以按了。好，你去前面。走。有。
没有啦，你那个拉要反抗一下。炖一下就可以了。啊，狗狗。土狗。哎呦。OK。哦。哦，好奇也不是一。哎呦，小转折中喽！有钱就完蛋了，有喽。3只啊！那宝宝专业丢一下就有。成功分开，别弄我了。大概就是这只了。这有钳子完蛋了，我不能用。天才小钓手双人组。开始。死掉的。不要放在里面，然后吃掉的。结果秋山是属于一只死掉的，这里面也有死掉的。杆子拿好。好啦。
这次比上次还要大只。不应该是，不知道第几只了。一竿2个虾，然后结果刚好没电了。唉，巧。有了，有了，有了。小圈子完蛋了，没有。呜呼！走。干嘛要跟我比啦？我今天钓不好哎、我今天钓不好哎、哇呀，我今天钓不好哎、这样算钓不好了。钓不好啊，你漏气了，漏气了。漏气了，2个都漏气了。好啦，不错啦，体验钓虾虾哈，小准准不错哈。 2个都漏气了。好啦。他在等你。钓几只？上次有人没？ 35啊，那你要吃哦。 3、4、5、一样18，一样两边都18只，够吃掉，19只，共19只。可以可以。你几只？我也要。你19只吗？你18只对不对？我19只哈。加强更厉害，很厉害很厉害。比上次少了一个。 还更别的吧？带进去。好。
整顿吃一只，就让叔叔帮你录。好了，今天影片就这样结束了。好，大家拜拜啦！拜拜。拜拜。好，谢谢大家收看，喜欢我影片记得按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拜拜。认真来，帮我刮的来。什么？超过刮刮乐中500。